向老师傅习得古早味冬瓜茶制煮方法的第一代静来良，可溯源至清末，如今传承到第三代，并更名为良角营，仍获府城十大伴手礼的老店，外观古色古香，以红砖、粗制木头和具历史的熬煮器具，展现浓浓的怀旧风情。店内的冬瓜茶完全以纯冬瓜手工熬煮，不含香精、色素和防腐剂，喝来香甜甘醇，清爽解渴。此外，还有贩卖许多特色周边制品，例如冬瓜奶酪、冬瓜蜜饯和炭烤冬瓜茶，选择丰富，还可以带些古法制作的冬瓜糖回家自己熬煮。